喂，妈。儿子，生日快乐！谢谢妈。吃蛋糕了吗？吃了，吃了。我和朋友出来点了一桌菜，还有好大好大的蛋糕。妈，你放心吧，我在外面挺好的。下个月别给妈妈打钱了，妈妈找到零工了。那你注意身体，别累着。马上快过年了，到时候我们一起去看看我爸，给他烧点钱。好好地照顾自己啊，妈妈等你回来过年。好的，妈妈。那我朋友喊我吃饭，我吃饭了，挂掉了。今天过生日就一个人啊？一个人在外面过什么生日啊？月月钱给家里，添不添不？那你慢慢吃，不够锅里还有。像我这样聪明的人，小伙子，你看看这是什么？老板，这是。你不是说有个大蛋糕吗？这个蛋糕虽然小点，但也是蛋糕啊。快许愿吧。好，快吃吧。世界上有很多的东西，生不带来死不带去。过啥呀，这么好的日子，好久都没人陪我过生日，谢谢你。年轻人在外面不容易，更要好好照顾自己，别让妈妈担心。我再炒个菜，今天我请客，过生日吃点好的。也看到过最美的风景。